我对着艾米尔老师，向天发誓，我听过他的歌，喜欢他的歌，而且我们舞台上很多人用他的歌打比赛，但是我发誓，我是第一次见本人，我没有见过本人。哎呦我的妈！所以，艾老师，幸会。现场的，包括我们现场的父老乡亲，以及我们直播间的粉丝朋友们，很多人可能都没有见过艾米尔老师本人，他确实是刚才说的那几首歌的原唱。是的，参加过很多的电视节目，也上过很多舞台，其中在木森老师大舞台，我听说您是那个年度的特邀嘉宾，就是他已经不是年度比赛的选手了，他是特邀嘉宾，就相当于如果说老师在我们舞台上表演的好的话，我们7月3号也搞联赛，也请艾米尔老师来当嘉宾，是吧？只能当嘉宾，不能打比赛。我真的很欢迎你来我们凤姐，谢谢。一直把你站在这里，有点委屈你了。不委屈，我站在这里感受到了这个舞台的热情，还有我们这个凤节人民的热情，特别的好。所以我想代表所图大舞台，我想代表凤节人民热情的欢迎你。就是你们说一下，怎么让艾米尔老师进来？高礼啊？最高礼。哎呦我的妈！什么是最高礼仪？就是对你要是不用最高礼仪的话，特别对不起你这种分量。你知道最高礼，你不知道我们所图大舞台有最高礼仪吗？听说过，但是没有亲自没有亲眼见过。想不想试一下？最高礼仪，我这个可能会不会超重啊？这最高礼仪。我们这里的标准是260斤，巅峰260。最高礼仪，我觉得我能够站在这个舞台上，能给大家唱歌，我就为大家回馈这种最高礼仪吧。意思他不接受最高礼仪，但是今天我必须给艾米尔老师最高礼仪。所有的工作人员给我准备，我们必须请艾米尔老师上舞台，双脚不能落地，直接到舞台上。你老师，就是你来了，你这分量对我们来说特别的重要。要么就是你自己从这儿飞进去，飞到那个舞台上面，双脚不落地；要么就我给最高礼仪。你选一样，必须得改图。如果从这儿飞到那儿，这个要么就是穿越，要么就是穿帮了，这就。哎呦我的妈！没事，架着孤鹰就飞上去。还有一种办法啊，其实你知道我属12生肖我属什么的吗？我属鹰的。我是一只孤独的鹰，所以你可以借着鹰的翅膀进来，可以吗？我怕鹰有点儿，鹰有点瘦，是不是？神不起，绝对没有问题。如果实在不行，这样，我再有一个办法，所有的工作人员给我礼花炮准备一下啊，两边夹道欢迎，我们来给他制作一部最高礼仪的天梯，来搭梯子。绝对不能让我们的艾米尔老师就是脚沾地登上我们的大舞台，可以有型一点啊，做个造型，做个幅度造型，走长一点，你不要2步就让他走完了，对不对？来，摆一个弧形，摆到正中间啊，接到正中间，我还得给他铺上红地毯，铺不了，拉不了这么长。哎呀，这啊，不行是吧？对，就是这样吧啊。来，礼花炮两边来，这边站一轮人，不用站到镜头里面，这边站一轮人，快！要不我直接跨过来吧，我恐高。那不行，我说了，就是重量级的嘉宾，我们必须是给最高礼仪，因为已经非常高了，不能再高了。本来我们的最高礼仪不是这样的，但是我怕你接受不了，因为你是女的，你要是男的就好了。对，我长得特别像个女的。还来一个呢？还来一个从外面啊，从外面。
来，能把我这部梯子给我录出来不？可以。来，老师。这会儿您等等，你等等啊，我再让你看一看我们直播间的热情。直播间的热情，我们现在的人气已经上了40多，我们现在点赞只有1600万。对，所有途家人为了表示我们对艾米尔老师的欢迎，我们用30秒钟时间，我们把点赞冲到3000，对着公屏，3000万呢？我说你太看不起您涂家人。别挥呀，你们挥到镜头里面去了。3000万够了吧？反正就30秒的时间，我们看能到多少到多少。30秒的点赞时间哈，来，对，我们用点赞的方式欢迎我们的艾米尔老师来到我们索图大舞台，准备3、2、1，对着公屏点赞。30秒，30秒的时间，所有的兄弟姐妹们，咱们有请发财的双手，继续对着公屏点赞。来，所有涂家人凝聚群，凝聚力全部拿出来，手对着公屏，2000万，干活了，兄弟们，2200万，全体都有。这会儿点赞不要停，兄弟们，2400万，2600万，最后6秒，最后3秒，3000万。当然，即便是到了，兄弟们，大家也不要停啊！我们希望能到4000，能到5000。你看一下，老师，那我们就请允许我牵着你的手，走进我们的大舞台。来点不一样的音乐，慢一点，走慢一点啊，老师。哎呀，这炮怎么风太大了？重庆凤姐，欢迎艾米尔老师。哎呀，搞得像我要结婚一样。欢迎所有的兄弟公屏上，欢迎两只猫在公屏上。哎呀，太开心了，老师，来，给老师来个耳机。带了，带了吗？带了。老师，我们的镜头在这边啊。哦。谢谢大家，感谢我们涂家人，也感谢我们索图老师，能不能把狼女的所有的把狼女也接进来啊？谢谢。赶紧的，你看上狼女上，我还在外边呢，你们2个就走了。狼女，你也进来好不好？把你丢外面了，有点心里有点那个，有点过意不去。您现在 VIP 坐一会儿啊，我跟艾米尔老师俩那个一下。老师，是这样的，直播间朋友们，确实，刚才我们所有跟狼女娘说的，艾米尔老师是孤音，是龙魂的原唱，还有很多原唱。是的，我们这个索图大舞台有很多的比赛选手都用过他的歌，然后同时还有很多歌曲，你们去某狗上面去搜。他的歌声很多，但是我实实在在的说，我从来没有听过他现场唱歌。现场，我们只是就是拿来他的音乐来做了伴奏。对，别人唱我们都觉得好听，而他是真正的原唱老师来到了我们索图大舞台，所以真的公屏上一定要帮我用“欢迎”2个字霸个屏。我真心的代表我们的索图大舞台和凤姐的父老乡亲，代表我们的涂家人，对您表示热烈的欢迎。谢谢。所以，既然已经来到凤节高铁站这个地方，那今天晚上舞台从此时此刻起全是你的，你想怎么玩就怎么玩，就相当于你的个人演唱会。哦啊，这么刺激！对，你想玩多久玩多久。我怕掉人啊！掉人！我是一个新人，站在这个舞台上。掉人跟你没有关系。老师，你唱第一首，你唱了过后，等会儿。大家觉得真的是牛，你可以对我提就是没有道理的要求。哎呀，提什么要求都行啊！你想对我干嘛就干嘛，我都配合。哎呀，早知道有这个环节，我早点想一想好了。没事儿，你只要你想得出来，说得出来啊。那既然现在已经上到了舞台了，我们先让现场的观众和直播间的观众先感受一下，好吧？好的，赶了10个小时的路，然后今天的嗓子一首歌都没有唱，如果翻车了的话，就当什么都没发生。翻车了算我的，确实。给你们讲一下啊，艾米尔老师今天从哪里出发？
我从锦州的高铁，然后一直坐到我们的奉节站。他是7点25分高铁才到这里，才下车，然后直接我们抢人，没有让他回酒店，直接抢人抢到舞台上来，为了就是提前让你们看他的表演，让那么多期待的观众来看到他，太热情了啊！不然按照正常的演出应该是排到明天。所以今天我们提前感受哈，来得早不如来得巧。而且艾米尔老师说他如果唱翻车了怎么办？我们都打好听，只许打好听。好，打那我心里边就有底了啊！打难听的我们全部拉黑，好不好？这个我终于知道托是怎么形成的。哎呦我的妈！那老师您看啊，您往这个舞台上一站，咱们的直播间也是蓬荜生辉，这个人一直在往上涨，一直在往上涨，一直在往上涨。我估计艾米尔老师他一唱的话，那更不得了。起码今天晚上这么多人在线打底，啊！现在都已经这么多了，一唱绝对这么多打底。我想问一下艾米尔老师，您自己玩抖音吗？也玩。现在多少粉丝啊？218万。今天这样，您唱完过后直接到230万。这么厉害，这么，哎呦我的妈！你不是218万吗？是的。涂家人能不能行？等艾米尔唱完，我们直接让他的粉丝从218变成230万，行的扣1。这么有实力吗？哇！我这说的比较，其实我说的稍微保守一点点，还保守了。等会儿我们让一下艾米尔老师见识一下我们直播间的凝聚力，好不好？涂家人。哇，满屏的1呀！我吹的牛，我必须要给你实现呢，好吧？我觉得此时此刻我的心情非常的激动啊，然后我也感受到了，因为我第一次来到我们的重庆奉节，然后感受到了这里的我们的这个群众的热情，特别的，天气也很热，特别的温暖啊，然后这个真的是扫清了我整天的疲惫，所以站在这里就有很强的力量啊，然后希望能把这个我的原创作品带给大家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就好啊。只要老师唱的好听哈，你们一直打再来一首，一直打再来一首，一直打再来一首，基本上我们把艾米尔老师唱蔫了，我们就可以松手了哈。这是彻底的接地气了，我的妈！马上你看，今天艾米尔老师来的话，可能即将创造出我们开业以来的最高的一次收视率，最高的一次，马上就到这么多，承蒙厚爱啊！所以真的谢谢老师给我们大舞台的赋能。接下来就有请你为大家表演第一个节目了，你想表演什么？看公屏吧，大家想听什么歌？我觉得打在公屏上，看看有没有大家听过我的歌的，然后打在公屏上，想听什么歌，咱们都可以扣在我们公屏上啊。你一首一首的唱吧，因为大家都打了。那咱们先唱哪一首呢？听我们的这个既然这样，我们直播间的家人的，我给你个建议，现在还是五一假期期间，现在是5月5号，所以咱们能不能先来一首《农魂》？龙魂，好的，把中国的农脉精神在直播间一下子展示出来。没问题，说得好，老师。那就先来农魂。可以吗，家人们？看一下直播间龙魂好不好？直播间今天咱们的艾米尔一到来，直播间蓬荜生辉啊！左上角，大家左上角先帮忙点关注。我们每天晚上7点半直播，这里是老百姓的星光大道，是一个宣传家乡的舞台的这样一个直播间。点关注，等会儿一起欣赏艾米尔老师的关注，然后我们给他欣赏他的唱歌，再给他点关注。你怎么比我还紧张呢？你看到你了，我以为是你要唱的。那不是，来吧，准备好没有，老师？可以了，准备好了。直播朋友们，咱们一起有请我们的艾米尔老师给我们带来第一首歌曲《龙魂》。直播间所有的兄弟们，左上角没点关注的点关注，同时我们也欢迎咱们的艾米尔老师来到我们重庆奉节。大家点赞不要停，兄弟们先把点赞冲到5000万。
风起兮吹来东方的红，长河落日西，雨色马驰骋。北方的雪，冰封万里的城，南国夜色灯火通明。上天我是波际长空的鹰，下海我是遨游四方的鲸。长江黄河不语千年的梦，最美黄皮肤黑眼睛。你是东方的龙，来去自由荣放。上天入海，浪起云涌，南北西东。天涯的风，与你海角相送。天我是万八千的梦。你是腾飞的龙，向天气势如虹。春夏秋冬，山水几重，悲欢与共。一腔热血，与你豪情天纵。护着天下盛世太平。来，所有直播间的朋友们，觉得艾米尔老师唱歌好听的公屏上有好听，连续扒3面皮。风起兮吹来东方的红，长河落日西，雨色马驰骋。北方的雪，冰封万里的城，南国夜色灯火通明。上天我是波际长空的鹰，下海我是遨游四方的鲸。长江黄河不语千年的梦，最美黄皮肤黑眼睛。你是东方的龙，来去自由如风。上天入海，浪起云涌，南北西东。天涯的风，与你海角相送。天我是万八千的梦。你是腾飞的龙，向天气势如虹。春夏秋冬，山水几重，悲欢与共。一腔热血，与你豪情天纵。护着天下盛世太平。你是东方的龙，来去自由如风。上天入海，浪起云涌，南北西东。天涯的风，与你海角相送。天我是万八千的梦。你是腾飞的龙，向天气势如虹。春夏秋冬，山水几重，悲欢与共。一腔热血，与你豪情天纵。护着天下盛世太平。好不好听？谢谢。我的娘哎！老师辛苦了，辛苦了不。辛苦不辛苦啊！咱们、哎呀，咱们这首歌，你可能对我们索图大舞台不是特别了解吧？我给你讲一讲哈。我们索图大舞台是去年2025年7月3号开始成立的，到迄今为止刚好10个月的时间。这10个月，我们索图大舞台原来都每天做3件事情。第一件事情开播互动，第二件事情海选，第3件事情就是普通的老百姓在这里打比赛，唱歌比赛。那么《农魂》这首歌，还有《孤鹰》这首歌，用您的歌在我们舞台上打比赛的选手，起码不低于50位以上，50位以上，因为就是他们每一天打比赛有6到8个人，只要他们稍微有一点唱功的，都会选你的歌。所以你看您的歌那我太荣幸了，是有多受人喜欢。哎呀，那是我的荣幸啊！这个舞台上能有这么多人喜欢唱这些歌曲，我觉得这个舞台就是一个给有梦想的人追梦的一个舞台啊！所以站在这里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我要送你第一个礼物了。我准备好了。准备好了哈。来，工作人员给我们艾米尔送上第一份礼物。
1瓶矿泉水，来，拿上来。谢谢谢谢。第二份是一提面，来，把面拿过来。啊，第二个礼物先别慌啊，一首歌一份礼物。那下一首唱的就是有面呐。啊，咋样？真是好水，对，好山好水好风光。好水，好水。那你再喝点吧，再喝点，我怕你的嗓子不够用啊。我还得唱呢，我怕一会儿那个，我怕就是一会儿能喷出来。辛苦了。这只是第一个礼物，第二个礼物会更有惊喜。但是你看啊，满公屏全部再来一首，再来一首，再来一首，再来一首。只要这是不是托儿啊？应该不是托儿。对，请的演员啊，应该不是托儿，是不是？就是为什么要打再来一首？确确实实好听，有气魄，有魅力。对，往这里一站，完全气场就是碾压了所有的那个了，所以。谢谢你，就是不管是就主要就是体重，这就比较这个压得住。你应该没我重吧？哎呦我的妈！我106斤。那没有，我比你重1斤。咱俩往这里一站，你看。哎呀，好小的一只。什么好小的一只？好小的一只。什么叫好小的一只？这个称呼好，就是可爱。小还可爱，小一般都很可爱的。果然咱们艾老师情商就是高哈，他说小还可爱。行，来您继续，请问第2首歌还要再唱吗？那必须唱啊！哇，你水都喝了，你不唱你好意思吗？啊，原来是这样哈，下次那个不要再准备惊喜了。我们给您唱第2首歌，我们给你准备第2份礼物。还有呢啊！哎呦我的天哪！今天看来我的歌都未必能对得上这些礼物了啊！您说您第2首歌唱什么吧？看来我是来追梦来了，家人们。第2首歌啊！哇天哪！看公屏上，我觉得我能不能允许我点一点？可以。我觉得我的既然喝了你的水，我的粉丝肯定跟我想的是一样的啊！我想第2首歌唱《孤鹰》。孤鹰这首歌是艾米尔的原唱，正儿八经的原唱。就是那是太好听了，你就先唱这首。好使。什么唱小小鸟？小小鸟你也是你的原唱吗？不是，这首歌不是。但是他可以为了你唱这首歌。他可能串台了，这个可能。你谁要点小小鸟被那黑啊？来，那就有请我们的艾米尔老师给我们带来第2首歌曲，他的原唱歌曲《孤鹰》，请开始我的表演啊！谢谢大家，谢谢。那么今天站在这个舞台上，很荣幸啊，再次把我的原唱作品送给我们的观众朋友，还有我们的现场的家人，谢谢凤姐的父老乡亲们。同时欢迎咱们的艾米尔老师来到咱们的凤姐直播间的好朋友们，双击继续点赞，来喽！咱们一起对着公屏点赞，左上角微点关注了，点关注啊！瞬间呼啸而过的风，伴着漫天纷飞的雨，头顶这片低垂的乌云，轻抚我的双翼，穿过浩瀚无垠天地，越过苍茫雪山森林，生来注定高飞的身影，从来不信人间宿命，一路飞呀飞，刺破云层的缝隙，一路追呀追，熬过黑夜，拥抱万丈光明。我是一只孤独的鹰，迎着暴雨逆风飞行，翱翔晴空万里的天际，那是我的意义。我是一只倔强的鹰，触摸路上无畏艰辛，来时一颗火热之自信，去时夜空最亮的星星。这边就说话的兄弟姐妹们，这会儿能不能把好听2个字打在公屏上？谢谢直播间的所有好朋友们，谢谢。谢谢。这是来自于我们重庆凤姐艾米尔
尔老师的粉丝代表，这次专门来到了现场，送给我们艾米老师鲜花，谢谢您。漫天纷飞的雨，头顶这片低垂的乌云，紧护我的双翼，穿过浩瀚无垠天地，越过苍茫雪山森林，生来注定高飞的身影，从来不信人间宿命，一路飞呀飞，撕破云层的缝隙，一路追呀追，熬过黑夜，拥抱万丈光明。我是一只孤独的鹰，迎着暴雨逆风飞行，翱翔晴空万里的天际，那是我的意义。我是一只倔强的鹰，筑梦路上无畏艰辛，来时一颗火热赤子心，去时夜空最亮的星星。我是一只孤独的鹰，迎着暴雨逆风飞行，翱翔晴空万里的天际，那是我的意义。我是一只倔强的鹰，筑梦路上无畏艰辛，来时一颗火热赤子心，去时夜空一起来最亮的星星。谢谢。来，咱们全场来点尖叫声！谢谢谢谢现场的家人们，谢谢。我想用一句重庆话跟你说句话，您讲。我看你听不听得懂哈？嗯。啷个得了哦！天啥？我的天！你他也唱的太牛了嘛！太好的，听得懂吗？后面听懂了。啷个得了？啷个得了？他听不懂，就是不得了哦。啊！第一次听啊，这个重庆话啊。再说一句重庆的谚语。嗯。哎呀，不对，那句话不对。我准备说鸡子飞到芭蕉树上了，那个不对，那个谚语是不对的。啊，知识都学杂了。啊，真的是这首孤鹰啊，我听过很多选手在我们这个舞台来唱，每一个版本都很好听，但是唯一的艾米尔老师自己的原唱，他唱出这种感觉就是很震撼，我感觉我的舞台都在抖，有点那个叫山动地摇，地动气吞山河。非常这舞台不能这塌了，我不负责啊！你放心啊，你放心，这舞台的话，你再来200个，你都能神得住。我现在准备送你第2个礼物了，你猜一猜第2个礼物是什么？第1个礼物是1瓶水，你们也猜一下，我送他的第2个礼物是什么啊？那我应该能猜到。你要猜到了，我就不送。那我是猜还是不猜呢？你可以猜呀，我看看你的想象力啊。这太好猜了，就随便猜。送分题嘛，这不是吗？对，猜一下。你答一下。第一个惊喜1瓶水啊，第2个啊2瓶水呗。猜对了。哎呦我的妈！猜对了。对，那就不送。关键是我没那么渴呢，老师。还是我们粉丝聪明哈，全公屏都在打点关注。第2个礼物，我想把我的粉丝全部送给你。此时此刻，直播间也算是近期以来人气最高的一天。然后，真的吗？我们涂家人对你有好喜欢，我相信我个人我都能代表。我觉得我给你点10次关注，我都不能表达我对你的喜欢。但是关注只能点1次。您手机能拿上来吧？或者说您的助理在不在？在。来，让大家看到艾米尔老师。我们规定时间，先等等哈，先规定时间。现在是9点04分，9点04分。我们用1分钟的时间，看一下我们涂家人能够给艾米尔老师点多少关注，挑战一下我们自我，同时也让艾米尔老师
见识一下我们涂家人的凝聚力，好不好？好，艾米尔老师没点的时候是218万的粉丝，218万。来，这样所有涂家人，请做好你们的准备。现在是9点04分40秒，9点04分40秒，准备。来，艾米尔老师，请账号在这里，让大家看到你。飘比心兔兔或者礼花筒就可以了。好，在这里，就是时间可以延长一点，我们坚持1分钟，等时间出来啊。马上9点过5分，我们挑战1分钟时间，来吧，来吧，让我们感受一下。男女，你是不是进错直播间了？没有，他在找，找不着兔子了。哎呀，感谢艾米尔老师的嘉年华。怎么直接来的嘉年华？我说比心兔，哇，快，现在是9点05分的涂家人15秒，兔。哎呀，等一下啊，不是这个艾米尔，哦，是这个爱啊，这个也不是草字头的爱，比心兔，后面有来，所有的涂家人，比心兔兔的是米尔哦，谢谢比心兔兔的。 9点过5分35秒，我们一起对着艾米尔老师的账号点点关注。这话说的管你，后面加了232的才是咱们的艾米尔老师。另外那个不是，所有的涂家人，所有的铁粉们，全体的兄弟姐妹，把冒充艾米尔的全部拉一下，这会儿 OK。不然别人冒出的还没他点的多。这会儿环节只有232的才是艾米尔老师。232，艾米尔后面的一个小编号232，上面有个编号232啊，别看错了。谢谢大家。刚才是9点05分57秒点的，现在9点06分17秒。我们看一下1分钟能够给艾米尔老师我们的涂家人的凝聚力到底有多强呢？见识一下。来，兄弟姐妹们，这会儿艾米尔老师在公屏上刷比心兔兔，这会儿没有给艾米尔老师点关注的兄弟姐妹，再次给艾米尔老师点点关注。右上角10万加的榜单点开，他在我们的榜6，他的名字叫艾米尔232，请对着我们的榜6艾米尔点点关注。还有最后10秒，还有最后的10秒钟，所有的兄弟姐妹们，没有点的再次给艾米尔老师点点关注。这个公屏真的是太热情了，谢谢大家的关注，谢谢大家了，谢谢。就差最后一点了，兄弟姐妹，体现咱们涂家人凝聚的时候到了。没有给咱们榜5的艾米尔老师点关注的，再次给榜5的艾米尔老师点点关注。现在在榜3啦，哥姐们！现在在榜3，兄弟们，你听的多少？我听的230呢。到了。哎呀，到230说了。我说实话，第一次我喊关注喊得这么轻松，以前是要拿了命的喊。230万。对，谢谢。来，我看看，谢谢涂家人，谢谢。我看看。以前我是拼了命的不是，今天因为他点的时候有几个艾米尔，就有冒充艾米尔的，所以说一下子可能分了一些走了。管你可以看一下榜单啊，如果是只要不是的全都拉。你们看哈，我教你们怎么认准真正的艾米尔老师。点开这个10万加的人气榜，点开过后第3个艾米尔232，点头像，这里红色关注2个字，这里点的才是真正的是他本人哈。所以能点的再次给榜3的艾米尔老师点点关注。这会儿有一个上一个，兄弟姐妹，大家可以点开10万加的榜单，榜3就是他的名字叫艾米尔，就差3000，我们231了。我们吗？他。哦，我以为你说我们。你看一下我们现在多少？我们是931万，我们差5000。主要是我们现在涨了多少？你先知道，你自信一点，涨了1万多，涨了1万多，对，涨了1万多粉丝啊！艾米尔老师1分钟涨了10多万粉丝，我们涨了1万多粉丝。大家左上也给我点点。对，1分钟涨了13万，我们涨了1万3。哇，刚才下去我去看了，看了哈，真的是。您现在是231万4。你知道我的家人的数字是多少吗？232。232，这马上就要破到232的粉丝量了，就差5000。那你必须截个图。我一会儿到了232的，一会儿到232，一定要给我截个图啊！好，4000。我先告诉你，您是我们就是用一嗓子喊下去，
应该现在是涨了13万粉丝吧？感谢峰哥的嘉年华，一嗓子喊下去13万对粉丝， 13万多。你还有歌要唱的，你还有歌要唱的。有，刚才下去喝了口水。唱了过后再喊一嗓子，我告诉你，你今天起码15、6万粉丝，涨15、6万，就感觉我们涂家人凝聚力怎么样？我不想下去了，不想下去，你别下去。下一首你说吧。谢谢涂家人，谢谢。再来一首歌，那个什么歌？悟空探。悟空探。对，行。悟空探是我的一首女版的歌曲啊，然后也是一首非常励志的曲目，然后我们的公屏上也有很多家人们一直都在打这首歌。看来我跟你说，只要打这首歌的人都知道你的歌，都是你的铁，都是你的铁粉儿。是的，谢谢大家的关注啊！来把这首歌再给大家在我们这边好好的演绎一遍，我们再给你喊关注。谢谢。我要让你觉得这次凤姐没白来，我也让你觉得今天估计还没吃饭，估计还没落到脚。咱们必须让他玩开心啊！有点辛苦，我们唯一能给的就是给艾米尔老师点关注了哈。站在这里为大家带来歌曲，非常的荣幸啊！感谢大家的关注。喜欢听歌，咱们就点关注啊。然后还是希望把更好的音乐带给我们直播间的所有的好朋友们啊。好，大家顺便给艾米尔老师点关注，顺便给我点一点哈。是的，我涨1万粉丝啊！给索图老师点关注啊！老师马上涨14万粉丝了，我涨1万粉丝啊！你这粉丝你这粉丝也太多了，所以说你这粉丝我也想往1000万冲一冲。哎呦我的天！以后我的不就是你的吗？是不是？冲1000万啊！哦，冲1000万，行。来，那我们就一起有请我们的艾米尔老师再次带来他的原唱歌曲《悟空探》，开始。哇，马上22了，大家有没有听过这首歌曲《悟空探》？感谢我们大展宏图哥的嘉年华，谢谢我们榜上的每一位大哥大姐。艾米尔老师在我们的榜3，没给艾米尔老师点关注的点关注，谢谢。同样，我们索图老师今天就差3000粉，马上就能够涨到932了，哥姐们，咱动动小手加个关注吧。他一心求护身之法，只为家园不被邪恶欺压。漂洋过海，饱经风吹雨打，虔诚跪拜菩提祖师门下。忍辱负重，熬过多少冬夏，换来8、9、72般变化。随腾云驾，悟神通广大，谁知背后多少辛酸苦辣。232到了，奈何生来便是寄人篱下，前行路上更是曲折坑洼。本无祸乱天下之意呀，岂料天庭处处与之镇压。他一生眷恋花果山下，怎奈世事无常，皆不由他。500年风霜，无知山下，诸多不公，只能咽下牵挂。所有来到直播间的好朋友们，没给我们索图老师点关注的，咱们点关注，双击继续点赞，大哥大姐们5000万的点赞，谢谢。同时，大家没给榜上的艾米尔老师点关注的兄弟姐妹，忍辱负重，熬过多少冬夏，换来8、9、72般变化。随腾云驾，悟神通广大，谁知背后多少辛酸苦辣。奈何生来便是寄人篱下，前行路上更是曲折坑洼。本无祸乱天下之意呀，岂料天庭处处与之镇压。他一生眷恋花果山
常皆不由他。500年风霜，不知山下，诸多不公，只能咽下。奈何生来便是寄人篱下，前行路上更是曲折坑洼。本无祸乱天下之意呀，岂料天庭处处与之争呀。他一生眷恋花果上下，怎奈世事无常皆不由他。500年风霜，不知山下，诸多不公，只能咽下牵挂。感谢老王的嘉年华。陆恒大，谢谢。这是第3个礼物，矿泉水。这不还是第一个吗？您先喝水。我的妈，这个艾米尔老师，你看你唱歌多受人喜欢。我今天把我所有的大歌都给我弄齐了，都给我到齐了。对，谢谢。老王，天哪，你进来，老师，老王今天是刷了多少个？然后看不到了。你这么喜欢艾米尔老师吗？对，100万加了，都看还有不到了。谢谢老王大哥，谢谢啊，感谢。得意之作，西屋志风，智能风扇，还有权哥、三三行、峰哥、向天哥、北京张姐、大展宏图、木签、安迪哥。天哪，月月，你们都到齐了。你看，我平时我大哥就是今天要么他来，明天要么他来，后面他来，从来没上齐过。今天你看你一来，全部给你上齐了。哎呀，这个是你有点带财呀。你看今天是什么日子？5月5号，五福临门啊。然后呢，也是我们索图老师生日到来，感谢郎女提前到来之际哈，然后即将到来之际，所以呢，这个好的日子，再加上我们的好的歌曲，再加上我们热情的涂家人哈，那就是好上加好。我跟你太性情了，太情怀了，让我感受到了涂家人的热情。而且我看哈，你那个账号后面有个232，是什么含义呀？哎呀，那你猜一猜呗。就是你2月32号的生日。有2月32吧？我觉得你知道有点多啊，也可以这么说。那可能只有他是32号过生日吧？对，应该是。232吧，其实呢，因为我的名字呢，就是后面的数字，其实2就是爱啊。哦，然后米尔米呢，这个米就不好起了。米3就代表米。哆来咪。哦，哆来咪。这个就是这就是这个数字加上这个谱子啊，意义是这样来的。对，而且还是这会儿的粉丝量也是232。哎，对了，所以今天真的是截个图，赶紧截图，兄弟们。截图了哈，232的。那232马上我们就过了哈，马上就没有232了。来，账号拿上来，我要给他把232给他压过去。吓我一跳，我以为你要给我取关呢。来，所有涂家人。艾米尔老师来到我们凤姐做客，帮我个忙。如果说你们才后面进来的没给他点关注，点开10万加的人气榜，点开过后榜4艾米尔，点头像，这里红色关注2个字，能点的再次给榜4的艾米尔老师点关注，还能点啊！咱们也说的兄弟姐妹们，艾米尔老师在榜4，所有的兄弟姐妹，咱们给艾米尔老师点关注。给我激动的，我现在这是全是歌了，我现在脑子里边又想出歌来了，全是歌，没事儿，谢谢大家，谢谢你们。点了关注朋友一定会来扣个1，因为我想让艾米尔老师这么优秀的歌手来到我们直播间，把关注点到位了过后，我估计他身边朋友也挺多的，以后他可能让朋友也来。哎，明天就到。你看明天谁到啊？明天，按照郎朗的这个经典台词是说，明天给你送个礼物，明天再来一位礼物。不是，你能不能提前预告一下明天是谁呀？大概那不能。你说一个字。
说一个字你也不知道，说一个字就露馅儿了。是吧？不是说字母吧？一共就没几个字儿，你让我再说一个字儿。说个字母。那你说到底是那个人的名字是2个字的还是3个字的？我跟你讲，站在这个舞台绝对比我重量级，就是比你还胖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你说是比你重量级吗？我们这边可是你这个理解，你就是我们理解就是重量级就是得重，就那意思吧？啊，对，就那意思吧。比他还重。明天到那是谁呀？那你你不要说，因为我们这边 HF 不分，因为他不知道是 H 开头还是 F 开头。我就在说我们这哎呀，边就重量级的，你就等着吧。比你还重吗？那绝对的。那我们就他站在这里就能体现出咱俩的渺小。哎呦我的妈！那我就是真的不太知道是谁了。我们可以一起期待一下明天是谁。期待一下明天。到时候你就看就完了啊你不用知道。现在是这样的哈，今天呢咱们有一个他已经唱了，您别打再来一首了。如果再来一首的话，我怕他嗓子遮不住吧。全是大歌。这点关注正点着呢，我能着不住吗？这个时候，你要不这样，我是担心他为什么刚刚到我们奉节啊，从高铁站直接接到这儿的，没错吧？对，直接就给我带这儿来了，直接就给我抓这儿来了。您这样，您稍作休息啊，休息片刻过后，您能不能替我来接个尾？我们一般是10点多钟下播，你来帮我接个尾。可以吗？我让你缓口气，我怕你唱断气儿了，我岔气儿了，我得负责啊。你看看公屏上这么热情，都说再来一首，大哥大姐们点了这么多的歌，我再来一个。你这会儿再来一个啊？来个啥？再来一个，再来。唱啥？你先说。朝圣者，天边的月亮，今生。从此眼里都是你，今生啊多相欠。哎呦我的妈！从此眼里都是你吧。这首歌曲还没有在舞台上，唱过我的版本。你这样，你等一下啊，因为今天一个大哥啊，我们有一个大哥在现场，就是榜1大哥今天在现场。哦，刚才我在下面的时候，他就跟我说，他说图尔，他那个我能不能给你刷点嘉年华，去跟艾米尔老师一起唱首歌啊？我说你那水平唱歌就算了，我说你可以上去跟他握个手，哎呦我的妈！你能不能给我一点面子，让他上来跟你握个手？还有礼物不？还有。那行。对，大哥，还有，那行。到时候你直播的时候他也会去的，行吗？你就跟我握个手了，我让他自己单独唱一首过后，然后你歇口气，你喘一口气呢又上来唱，就是什么朝圣者呀。还有那几个歌你都要唱。朝圣者一会儿咱俩一起唱得啊，可以呀。对，我师傅擅长唱这种类型的歌，行不行？对，一会儿咱们一起唱。那你配合我一下啊，给大哥一点那个啊。哎呀，你这明白，我听指挥。那来吧，老王。来，老王，你别一上来就脸红哈。欢迎老王啊！他一看到美女，他脸就红。非常帅气的一位大哥耶！那，你赶紧问一声，哎呀，你好啊。哎呀，你看他脸真红呢！你咋一上来就你大老爷们，你害什么羞啊？虽然说我们都很喜欢艾米尔老师，你不说我还不疯啊！没事，不疯。你握了一次手，还想干点什么吗？拥抱一下也可以的。那我怕别人带节奏啊！不是，这是情谊上的那个。你那么喜欢他，刷了那么多华子，你要拥抱一下不？你不好意思，我来。好，我替你，艾米尔老师，我替我大哥拥抱一下。我真喜欢你啊！我还可以来不？叫你来的时候你不来，这有些东西摆在面前你不珍惜。这样啊，就是我这位好大哥，我先给你介绍一下，我这位好大哥是我干所图大舞台以来一直守护我，一直支持我。现在你看他的等级，他在榜1，他的等级是62级，就马上63。他这62级全是守护在我们所图大舞台的，就是至始至终没有离开过。就是那种情怀好大哥，也是我们重庆人，是我们重庆云阳的人。他说他跟我提要求，我觉得他要求有点过分了。他说要跟你一起唱，他要唱什么？这过什么分？他朝圣者，他唱歌 KTV 水平，就是你看他一来脸就红。他说我唱歌是毒，你听他说话你就知道他的普通话都说不标准。您这样，我们给他点牌面，
您在旁边喝口水，等会儿你再上来唱歌，我让他单独唱。好，我得，不然的话让不然等会儿大哥站在这个舞台上为大家这个对，不然他绽放歌喉，拉低你的那个。不，这个完全是为了就是照顾我，让我下去喘口气儿喝口水哈。本来要不我就要这个，因为我这种性格哈，我就是在这儿我都得唱缺氧都得。好，等会儿你就慢慢唱啊。 OK， 辛苦了。那个给他弄瓶水，弄瓶水让他喝一下。给我光喝水，一天就光喝水。买点面。